早上，呆呆，早上，先生，你好吗？我想介绍我自己，我的名叫阿金普瑞达萨里，我今年29岁，我喺吉普门中加法来，我喺维加维人，我读书到中学毕业，我住喺48街子，我个喺160cm，我结咗婚，我约个仔同一个女。我在3岁，同过来13岁。我已经在雅加达两年左右。我在雅加达照顾小朋友，整个在屋企煮酸梅酸晒三两三。我是煮中国酸蒸鱼、炒面、炒饭、炒菜都蛮记得。我想在学校作业，因为我想问的真俾我屋企人，同俾我自己。白太太，白先生，我为家来做一老师电话，我唔会博做伊，我会识小朋友，仲会识老人家。唔该晒太太，唔该晒先生，再见喺香港，拜拜。